夢時學會飛行係2021年嘅音樂作品，嗰陣時我31歲，你哋呢？做夢時學過飛行，願望化身星辰，卻變身街燈。站立成無趣的人，前被背影淹浸，那位某君。我有時像個路人，我有時落魄失神，卻帶潛在的火藥引。我也能是個傳聞，躍進時光中旅行，跳過時間流星印。如花火，好想給世界送上最驚喜。燃燒的一剎，夠痛快自盡已準備，成為耀眼傳奇。明了1分1秒，從不等你。擔保青春不會就要高飛。如星火，好想將世界再次連繫一起。明天的一個我與昨日我相比，能越過禁地，天生我便有種獨有的美。不安的基因串起，我將鬆綁放飛，飛縱8000里。踏上這無盡旅途，過去飄散消散失散花火，縱燃起，縱然點起鼓舞，或許到最後沒有完美對告，仍然或強冒險，一一去征途。踏上這無盡旅途，醜惡與美好，低與高，離隊撥走那似生或苦的勸導。人生夢一場革命之中路，太多太多構思碰壁，太多太多理想壓抑，沉默對應着歲月無聲。拼命地追趕着我嗎？何時腳下每步路都有汗跌下？持續了10里，腎上腺分泌還在急喘氣吧。如在同命，但實情為領受面跟手吧。磨練行事和做人更敏捷嗎？還是明白運動仍先可得到他歡心吧？
由之前嘅新秀到今日嘅星秀，孕育出我哋一班一直在音樂路上追夢嘅歌手。而我哋一直都係聽廣東歌長大，廣東歌成就咗無數樂壇嘅傳奇誕生。其中一位就係大家好尊敬、好敬佩嘅巨星，同埋我自己好感激嘅恩師妹姐梅艷芳小姐。就係第一屆新秀妹姐出現之後，激發起一班後輩繼續追夢。所以今晚我哋4代同台，一齊向妹姐致敬，一齊合唱。任到將雜誌話我多失意，話我心裏